如果你去年错过了 Lumentum 和 Coherent 的10倍涨幅，别再拍大腿了，因为真正的 AI 光模块超级黑马现在才刚刚启动。看完这个视频，你会彻底搞懂光模块行业最核心的竞争壁垒到底是什么，为什么磷化万会成为决定所有 AI 公司命运的关键材料，为什么美国的供应链去中国化会让一家原本不起眼的公司直接拿到巨头的独家订单，以及市场对这家公司的业绩预期到底错的有多离谱。最重要的是，你会知道为什么现在绝大多数分析师都还没看懂它的真正价值，而这恰恰是你最大的机会。现在我问你，你觉得光模块行业的下一个10倍股会是已经涨过的龙头，还是这种还没被发现的黑马？你更愿意在已经明牌的公司里赚安稳钱，还是愿意在这种有争议但潜力巨大的标的里赌一把？把你的想法打在评论区。如果你也想把这个逻辑彻底搞明白，先点个赞收藏一下，因为后面我会讲到很多非常细节的数据和行业内幕。不收藏的话，你可能回头就找不到了。很多人都知道 AI 需要 GPU， 觉得英伟达是 AI 时代的绝对王者，但很少有人知道，再强大的 GPU 如果没有光模块，就是一堆废铁。你想想，一个大模型训练需要几万张甚至几十万张 GPU 连在一起，它们之间要传输海量的数据。如果用传统的电信号传输，速度根本跟不上，而且功耗会高到离谱，所以必须用光模块把电信号转换成光信号，才能实现高速低功耗的远距离传输。这里有一个非常反直觉的数字，你一定要记住 ，AI 算力每提升10倍，光模块的带宽需求就要提升100倍，也就是说 GPU 的性能翻1倍，光模块的性能要翻10倍才能跟得上。这就是为什么光模块会成为整个 AI 产业链里需求增长最快、确定性最高的环节之一。你想想 ，GPT-4 的训练用了大概2万张200 GPU， 而现在 GPT-5 正在训练，据说要用超过10万张 H100 GPU， 这10万张 GPU 之间每1秒钟都要传输 PB 级别的数据。如果没有高速光模块，这些 GPU 根本无法协同工作，大模型也就根本训练不出来。所以说，光模块就是 AI 的神经网络，没有光模块 ，AI 就是一个没有大脑的躯壳。但你猜最奇怪的是什么？所有人都在抢 GPU， 所有人都在讨论英伟达，但几乎没有人真正关注光模块最核心的部分。绝大多数人以为光模块就是个组装厂，买些零件拼一拼就能卖钱，但实际上，光模块行业的门槛高到你无法想象。那光模块的核心是什么？很多人以为是封装是组装，其实根本不是。光模块最核心、最值钱，也是最难做的部分，是里面的激光芯片。而制造激光芯片的核心材料就是磷化万。如果把光模块比作一辆汽车，那激光芯片就是发动机，而磷化万就是制造发动机的特种钢材。没有好的钢材，你再怎么设计发动机，也做不出高性能的跑车。很多人可能会问，为什么不用硅来做激光芯片？因为硅是间接带锡半导体，发光效率非常低，根本做不出高性能的激光芯片。而磷化硬是直接带锡半导体，发光效率高，带宽大，是目前制造高速激光芯片的唯一理想材料。至少在未来10年内，没有任何材料可以替代它。但你绝对想不到，这个看似不起眼的材料，竟然会卡住整个 AI 行业的脖子。因为磷化硬的制造工艺非常复杂，对纯度的要求极高，稍微有一点杂质，做出来的激光芯片就不合格。而且整个生产过程需要非常昂贵的设备，一条生产线就要几亿美元。所以全球真正能做到自研自产磷化钨衬底和激光芯片的公司只有5家。而同时掌握 MBE 和 MOSFET 2种核心工艺的，全世界只有3家，就是 Lumentum、Coherent 和 AAOI。我觉得这里最容易被市场忽略的地方就是垂直整合的价值。很多人觉得光模块就是个组装厂，赚点加工费，但实际上谁能掌握最上游的材料和芯片，谁才能真正控制成本和产能。Avoy 从磷化跟衬底到激光芯片，再到光模块封装，全部自己做。这意味着它的成本比那些需要外购芯片的公司低20%以上，而且产能不会被上游卡脖子。
在现在这个供不应求的市场里，这简直就是核武器级别的优势。比如同样做一个 800G 光模块， SOE 的成本可能是$500，而那些需要外购芯片的公司成本可能要$600，甚至更高。这意味着 AAOI 可以在保证同样利润的情况下报出更低的价格，或者在同样的价格下获得更高的利润。在价格战的时候，这就是绝对的优势。更可怕的是，绝大多数人到现在都还没有意识到这一点，他们还在盯着那些没有核心技术，只能靠外购芯片组装的公司，觉得他们长得好，就是好公司。但他们不知道，一旦上游芯片供应紧张，这些公司第一个就会被淘汰。这还不是最关键的，现在整个行业最大的变量根本不是技术，而是地缘政治。美国政府一直在给微软、亚马逊、Meta 这些科技巨头施压，要求他们把关键供应链从中国转移出去，最好是全部放在美国本土。你可能不知道，美国政府现在对科技巨头的供应链审查有多严格，只要你的产品里有任何来自中国的核心部件，都可能会被限制使用。微软、亚马逊这些公司，他们的云服务有很大一部分是给美国政府和军方做的，他们绝对不敢在供应链合规的问题上冒任何风险，所以他们现在宁愿多花一点钱，也要找100%美国本土制造的供应商。那现在谁能满足这个需求？我们来看看行业里的3家头部公司。Lumentum 本土产能不到50%， Coherent 本土产能只有30%左右，而 AOI 80%到90%的产能都在美国德州，而且他已经公开承诺，所有 800G 以上的高速光模块全部100%在美国本土制造。你说，如果你是微软的采购负责人，你会优先选谁？答案是显而易见的。但你猜最有意思的是什么？市场到现在为止几乎完全没有把这个地缘政治的溢价算进 AAOI 的股价里。很多分析师还在说，OA 的技术不如 Lumentum 和 Coherent， 所以他拿不到大订单。但他们根本没有考虑到，现在巨头们最关心的不是技术谁最好，而是谁能合规供货，谁能稳定供货。在合规面前，技术稍微差一点，价格稍微高一点，根本不是问题。你先别急着反驳我，听我把话说完。Lumentum 和 Coherent 的技术确实很好，但他们的产能大部分都在海外，他们现在根本拿不出足够的本土产能来满足微软、亚马逊这些巨头的需求。而且他们也不可能在短时间内把产能全部转移到美国，因为建工厂、招工人、调试设备至少需要1到2年的时间，而 AI 的发展速度根本等不了这么久。大模型的训练1天都不能停，光模块的需求1天都不能等，所以微软只能选择 AAOI， 而且是独家合作的那种。这就是 AOI 最大的护城河，它不是技术最好的，但它是现在唯一能满足美国巨头合规需求的公司，这种独家性是任何其他公司都无法复制的。除了技术和产能， AOI 还有一个很多人不知道的秘密武器，就是它的 Quantum Link 云平台。这个平台可以实时监控所有光模块的运行状态，预测故障，优化性能。一旦客户用上了这个平台，就很难再换掉 AAOI 的产品了。因为替换不仅要换硬件，还要重新对接整个软件系统，成本非常高。这就相当于给客户装了一个粘性极高的锁，只要用了1次，就会一直用下去。而且随着客户使用的光模块越来越多，这个平台的价值就会越来越大，客户的粘性也就会越来越强。你有没有发现，这里面有一个非常大的矛盾？市场一直觉得 AOI 是个2线光模块厂商，只能做一些低端产品，但实际上它已经拥有了行业里最核心的技术、最独家的产能，还有粘性最高的客户关系。这种认知差就是最大的投资机会。今年3月份 AOI 宣布拿到了一笔7000万美元的 800G 光模块订单，虽然没有公布客户名字，但业内几乎都知道这就是微软的订单。这只是一个开始，根据我们的测算，接下来亚马逊和 Meta 很可能会给 AAOI 下总计超过3亿美元的订单。为什么这么确定？因为亚马逊和 Meta 也面临着和微软一样的合规压力，他们也需要大量的美国本土制造的光模块。
而现在除了 AOI， 没有任何一家公司能满足他们的需求。AOI 现在正在疯狂扩产，它的德州工厂的月产能目标是70万个 800G 和 1.6T 光模块。我们来算一笔账，如果每个光模块的平均售价按750美元算，那一年的收入就是70万乘以12乘以750等于63亿美元。而现在市场对 AOI 2026年的营收预期是多少？不到10亿美元。你看，这中间差了整整6倍，这就是市场最大的误判。绝大多数分析师还在用过去的眼光看 AOI， 根本没有意识到它的产能和订单即将迎来爆发式的增长。我第一次看到这个数据的时候，也觉得太夸张了。但后来我仔细核对了它的扩产计划和客户的需求，发现这个数字其实是非常保守的。因为现在 800G 光模块的价格还在上涨，而且 1.6T 的产品很快就要量产了，价格会更高，所以实际的收入可能会比63亿美元还要多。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这意味着 AOI 的营收在未来2年内会增长30倍以上。这种增长速度在整个 AI 产业链里都是非常罕见的。很多人看到 AOI 现在的静态 PE 有200多倍，就觉得它太贵了，泡沫太大了。但我要告诉你，用静态 PE 来衡量现在的 AI 光模块公司是非常愚蠢的，因为这些公司现在都处于业绩爆发的前夜，今年的业绩可能是去年的几倍，明年可能又是今年的几倍，所以正确的估值方法应该看远期的 EV sales。我们参考 Lumentum 和 Coherent 在业绩爆发期的估值，他们的 EV face sales 最高都超过了15倍。我们给 AOI 一个非常保守的估值，7到10倍的 EV face sales， 按照60亿美元的远期营收来算，它的目标市值就是420亿到600亿美元。而现在 AOI 的市值是多少？不到100亿美元，也就是说，未来它还有4到6倍的上行空间。我们来看看 Lumentum 的走势。去年年初的时候 ，Lumentum 的市值也只有不到100亿美元，和现在的 AOI 差不多。然后随着光模块需求的爆发，它的市值最高涨到了超过600亿美元，涨了6倍多。而现在 AOI 的基本面比去年的 Lumentum 还要好。它有更高的本土产能占比，有更低的成本，还有更确定的订单，所以它未来涨4到6倍其实是非常合理的预期。但这还不是最乐观的情况，如果 1.6T 光模块的需求比预期的还要早爆发，那它的涨幅可能会远远超过6倍，因为 1.6T 光模块的价格是 800G 的2倍以上，而且毛利率也会更高。一旦 1.6T 开始大规模出货， AOI 的业绩会再上一个台阶。当然，我必须要提醒你，投资没有100%确定的事情 ，AOI 也有它的风险。第一个风险就是短期的波动，现在已经有很多资金开始关注它了，接下来很可能会出现大幅的洗盘，股价可能会在短期内下跌20%甚至30%。如果你承受不了这种波动，那你可能不适合投资它。第二个风险是大客户过度集中。如果它的主要客户微软、亚马逊这些公司减少订单，那它的业绩会受到很大的影响。不过从目前的情况来看 ，AI 的需求还在爆发式增长，这些公司的光模块需求只会越来越大，不会减少。第三个风险是技术路线变更的风险。现在行业里有 LPO 和 CPU 2种不同的技术路线，如果未来 CPU 成为主流，而 AOI 没有及时跟上，那它的优势就会消失。不过我个人认为 CPU 至少还要3到5年才能大规模商用，在这之前 800G 和 1.6T 的传统光模块仍然是绝对的主流，所以这个风险在短期内其实并不大。我不是说 AOI 一定会涨，也不是让你现在就满仓买入，任何投资都有风险。比如如果 AI 的发展速度放缓，光模块的需求就会下降，或者如果有新的公司突破了零化能的技术壁垒，进入这个市场，那 AOI 的竞争优势就会被削弱，这些都是你需要考虑的风险。但我想说的是，在现在的市场里，你很难找到第二个像 AOI 这样有核心技术、有独家产能、有确定订单，还有巨大预期差的公司。绝大多数好公司的股价都已经涨上天了，估值都已经非常高了，而 AOI 现在还处于被低估的阶段。投资最赚钱的机会永远都出现在大多数人还没看懂的时候。
去年 Lumentum 和 Coherent 涨10倍的时候，绝大多数人也是在他们涨了3倍之后才开始关注的。现在 AAOI 就处于那个大多数人还没看懂的阶段。它有核心技术，有独家产能，有巨头订单，还有地缘政治的红利，而市场对它的预期还停留在几年前那个普通的光模块公司。这种预期差就是最大的投资机会。很多人总是在等一个完美的买入时机，等股价跌到底部，等所有的不确定性都消失。但你要知道，当所有的不确定性都消失的时候，股价也已经涨上天了。那个时候再买入，你就只能赚最后一点钱，还要承担最大的风险。真正聪明的投资者都是在不确定性中寻找确定性，在大多数人还在犹豫的时候提前布局，然后在大多数人都疯狂的时候从容离场。如果你喜欢这种深度的行业分析和公司研究，订阅我的频道，后面我还会继续拆解更多被市场低估的 AI 产业链公司，帮你抓住下一个10倍股的机会。最后必须跟大家说清楚，本视频所有内容都只是我的个人观点和信息分享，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投资有风险，入市需谨慎，所有的投资决策都应该由你自己做出。如果你有任何疑问，一定要咨询专业的投资顾问。